大家好，我是郭德纲，又到了郭论的时候了。郭论呢，过去跟大伙儿说了不少明朝、清朝的事儿，大多呢是皇宫里边这些个是是非非啊，历朝历代的皇帝啊、大臣呐、太监、妃子、宫女儿都讲过。这些故事呢，大伙儿爱听，电视剧、电影呢也经常的拍。但是您琢磨这个事儿啊，他清朝不可能只有宫里那点事儿，所以今天呢，咱们换个口味，跟大伙儿讲一讲晚清时期的一位科学的奇才。这人的名字呢叫徐寿。说起徐寿这个人来啊，名字可能您比较陌生。那么说这个人什么来头呢？他是晚清时期的科技总设计师，在科技圈的影响力啊，那说波及至今，被公认为近代工业的奠基人。同治皇帝呢还赐给他一个称号，说他是天下第一巧匠。这个头衔和称号呢不是白给的，但是人家呢当之无愧。徐寿没事的时候呢，就在家搞科学实验，写文章。早在1881年，他写的这个科学论文呢，就在世界一流的科学杂志《自然》上发表了。在他之前，没有哪一项中国的科学研究取得过这样的成果。当时连这个《自然》杂志的编辑部都高度赞扬了徐寿的文章，说写的非常出奇。咱们这个你看高中化学课上背的那个元素周期表，这里边大多数元素的这个中文名字都是徐寿翻译的。不光是自己在家搞研究，徐寿还希望振兴国人的科技意识。于是他创办了第一所教授科技知识的学校，也就是格致学院，举办过我国历史上第一场科学讲座。这个洋务运动时期啊，徐寿发明制造了我国第一台蒸汽机，第一艘国产的机动轮船，第一艘完全由我们自己生产的军舰。在当时他算得上是我国军舰制造领域那扛把子的人物。您别小看这些发明，这玩意儿得搁在当时的大环境下来看。历史上呢，其实咱们早在春秋战国时期，中国就已经在水战中使用了战船。到了宋代呢，这个水战的主力战船呢，它是一种水轮桨和手划桨并用的这么一种船。踏轮的这个士兵啊，在船舱里边操作。船的上层建筑呢，设置了弓弩、抛石机，就这些个作战的武器。特别著名的战船呢，您记住了叫蒙冲。这个蒙冲也是中国人发明。这个在古代是一种主力战船。船身呢，它用这个牛皮蒙住，这是为了抵抗冲撞，这因此得了名。船的两边都开了孔，桨呢就从这里边伸出去，水兵呢就躲在船舱里边划桨，这样可以避免被敌人击中。船的甲板上呢还可以释放弓弩和长矛。所以这个蒙冲作为战船，从汉代开始使用，一直到了明清。所以中国古代呢，在造船技术方面一直是引以为骄傲的。但是到了明清时期情况不一样。西方工业革命之后，机器就代替了手工劳动。当时率先完成工业革命的英国一举成为了世界的霸主。西方造船的技术也有了质的变化，他们首先制造出以蒸汽机为推进动力的机动轮船，那就比这个船桨风帆为动力的这个古代船舶那机动轮船那肯定是快得多呀。再其次呢，
船身是钢甲、铁甲铸造，那跟你那个木质为主的那古代船身，那坚不可摧呀。后来鸦片战争跟中国一打仗，这才发现说那些个坚船利炮特别厉害，你不服不行，打不过他呀。所以咱们那会儿主权和领土都遭到了极大的威胁。这时候呢，洋务派站出来说了，说不行，咱们呢也得造点的像样的东西出来。这就说到徐寿了。这个徐寿啊，他还不是什么名门出身，哪儿的人呢？他出生于江苏无锡一个没落的地主家里边。5岁的时候，父亲去世了，家境贫穷，要论读书，他是非常的聪明，有天分。所以徐寿的母亲呢，很希望他能考取个功名，光宗耀祖。但是在那会儿那个童子举的考试里边，他连个秀才都没考上。所以不久之后呢，他母亲去世了，干脆他说那我不考了。我记得咱们前一阵我讲过一期科举的落榜生，因为您知道考试不是唯一的出路。徐寿决定不读书不考试了，待着也得待着，干点什么呢？他说了，我得去研究这个革制之学。这个革制之学啊，就是咱们现在的物理学。有这个文献记载说，徐寿这个人呢，从小凡是各种农具、工具、日用器皿的结构，以至于艺术品、装饰品的制作，无不发生兴趣从事研究。这个期间呢，还认识一个科技发烧友，跟他不错的哥们儿叫华恒芳，俩人呢不谋而合，搞起了这个科学研究。据记载，这个徐寿啊，靠着自学制造出什么指南针呐、象限仪啊、子鸣钟啊，这些科学仪器。有一阵子呀，这个徐寿迷上了炼金术。一个偶然机会，他得了这么一枚墨西哥的银元，这是流入中国的呀，墨西哥银元，这是西班牙殖民政府铸造的银币，俗称叫鹰洋啊。徐寿觉得这个挺好，这我能不能仿制一下呢？他先把这个银币啊，正面反面把两面的这个花纹精准的这个雕刻在2块钢板上，做成了模子，然后确定了银元的分量，把银子呢融化成了饼状，压在模子里边，然后啊在高处挂一个石锤，拿绳子牵住了，对准了模子往下一放，就冲成了一枚银币。几次实验之后，这个徐寿啊就把这个银币仿制成功了。这种仿制的银元就几乎达到了以假乱真的程度。流入市场之后，连做买卖这老手也看不出真假，还以为是墨西哥新出的银元呢。徐寿仿的这个银元呢，实际上比墨西哥的真币，它比那个含银量还要高一些，也更受人们的欢迎。所以后来徐寿呢又偷偷的仿制了很多银元，流入市场以后呢，慢慢的就有了一个名字，徐版。这种仿币呢就无意中流到了上海一个英国侨民的手里，他特别喜欢，觉得呢这个有收藏价值，还特意买了30枚捐献给了大英博物馆。徐寿以研究西学、仿制西方器械和制造众多的这个奇奇怪怪的发明，那闻名远近，以至于朝里边像曾国藩这样的大臣知道了他的存在。这个1861年呢，当时的两江总督曾国藩在安庆开设了以学习研制兵器为主的叫军械所。已经是中年的徐寿跟他的科技小伙伴华恒芳，以才能之士能通晓制造与革制之事者的资格，也就是说他们这个特长受到了曾国藩的保举重用。前面咱们说了，因为这个时候的中国呀，非常需要更先进的近代轮船。曾国藩也知道，如果想拥有自己的快船，
你不管是向西方去买，你还是去租，这都是需要花费大笔的银两。你要请这个西洋的技师来造船的话，花费更大。而且呢，他一直不希望说求外人，很希望靠中国人的力量造出快船来，所以对徐寿寄予了很大的期望。要造这个机动轮船呢，第一步得先造出来蒸汽机的模型。虽然徐寿跟同事们也一块研究了大量国内外的理论著作，总算是弄明白了制造这个蒸汽机的原理，但是在当时的这个情况下，即使是制造蒸汽机模型也面临很多困难。一方面你没有现成的模型可以做参考，也没有这个外国的工程师来指导。另一方面呢，安庆这个军械工厂里边连能用的机械设备都没有，只有这么10几座打铁用的锅炉，所以呢，从工具到零件都得手工制作，困难重重。好在徐寿呢有20多年把弄各种器械的经验，这些都没难倒他。其实呢，要制造出这个蒸汽机啊，不管是技术蓝图制得多好，最关键的一个步骤就是你得亲眼看一看这个西式的蒸汽机真实的运转状况，这难了，上哪儿看去？这个徐寿跟这个华恒芳啊，俩人有一习惯，就是没有灵感的时候呢，喜欢去安庆的江边溜达溜达。有一天，这俩人说走吧，咱们上江边遛弯去吧。走吧走吧。吃完饭俩人去了，到江边这儿溜达说闲话，举目远眺看江面。华恒芳突然就喊：哎，快看，你看这是个什么船呢？徐寿也赶紧看，这一看呢，江面上是一艘西方的机动轮船，他们那时候管这叫洋火轮呢。其实这个不稀奇，当时安庆的江面上经常会有洋火轮经过，只是这个船呢虽然不少，但是要登船不容易。俩人呢就赶紧去吧，跑到码头这儿一聊天呢，发现这个船呢是李鸿章给淮军买来的英国的火轮船。那这就行了，都是自己人了，瞧瞧吧，登船看看吧。两个人是仔细观察了船上的蒸汽机是怎么运转的，回去呢又研究了好几个月，终于把这个蒸汽机的模型造出来了。曾国藩曾经在自己的日记里边写着，说中饭后华恒芳徐寿所作之火轮船之机来此试验，火愈大则气越盛，机之进退如飞，轮行亦如飞，试演约1小时。可见曾国藩对蒸汽机是非常满意的。这之后呢，又经过1年吧，研究实验，这才从蒸汽机的模型制成了真正的蒸汽机。这是中国历史上的第一台蒸汽机。紧接着呢，徐寿他们呢又快马加鞭试制了机动轮船，整个这个过程不过短短的3年。1864年，徐寿他们是完全不靠西方人，制造出完全国产的蒸汽船。试航返回来之后，曾国藩呢又写了日记，说出城至河下，看蔡国祥驾驶新造之小火轮，船长约2丈8、9尺，因坐至江中，行8、9里，约计1个时辰可行25、6里。试造此船，将以此放大，续造多支。同时呢，对徐寿、华恒芳这是赞不绝口，觉着洋人的智慧和技巧，中国人也做到了。安庆军械所里边这些个造船的人才呀，后来随着洋务运动的发展来到了上海的
江南制造总局，继续进行着造船的大业。徐寿从一个自学成才的土专家，变成了真正的科技专才，深得曾国藩、李鸿章这些个晚清重臣的倚重，主持了江南制造局的技术工作。就这个期间呢，徐寿又督办制造了中国史上第一艘和第二艘国产军舰惠吉号和操江号。至此，官办的军事工业这是达到了高峰。同治皇帝亲书说天下第一巧匠，写了这么一个牌匾，御赐给了徐寿。虽然说徐寿已经是功成名就了吧，但是这个他心里有一块心病，什么呢？就是科技人才的缺乏。就是为了这个事儿，多方奔走，就呼吁要创办教授科技知识的学校，培养更多有用的人。刚开始组起来这个董事会啊，主要是英国人，他们想在上海啊开办一个像大英博物馆一样的展览机构，主要是展示科技成果。在徐寿的这个坚持之下，才建成了工业技术学校的这个模样。1876年，格致书院在上海落成了。书院开设的呢，都是传授科技知识的学科，你比如说矿物啊、电物啊、测绘啊、工程啊、汽机啊、制造等等。在这个格致学院，徐寿还定期举办了科学讲座，边讲科学知识边做实验表演，效果显著。刚开始的时候呢，学校资金挺紧张，有一度是面临关闭。徐寿自己捐出了1000银元。这个1000银元什么概念呢？在当时可以买100亩的良田。然后呢，又找这个李鸿章，游说李鸿章。最后呢，国库里边呢又拨了银元，是1000银元。各界又是纷纷的响应，凑了有这么7700银元，使书院脱离了经济上的窘境。几乎是与这个格致学院成立的同时，徐寿还组织编辑出版了我国最早的科技期刊，叫《格致汇编》。不光这样，近代中国第一家引进翻译西方科技类书籍的学术机构江南制造局翻译馆也是徐寿筹备创办的。他亲自参与翻译的书籍有26部，共计是290多万字，内容涵盖冰学、矿学、化学、船政、工程等等，为近代科技在中国的发展做出了不朽的贡献。其实我们也经常看到大家在网上讨论古代一些个科技发明，普遍的说法呢，说是清朝啊科技发展有些滞后，还有人说呢，可能是不是古代还更厉害呀？对照着看啊，西方工业革命之后确实发展的更快，但是其实您看，就光这个徐寿这个科学奇才，在那会儿就搞了不少事情，围绕在他身边其他的热爱科学的也是大有人在。咱们这期呢，咱们这个锅论呢就先说到这儿吧。至于清朝的科技发展状况到底怎么样呢？这东西仁者见仁，智者见智，也不知道您各位是怎么看的。